怪我没确认，眼神就此捉住掌，岁月不堪回首，哪有来日方长，初识人间万般留恋你的模样，寂寞如此无敌，我放弃抵抗，孤单或者庸俗都是我的悲伤，一起点点赞哦，点赞不停舞蹈不停哦，大家有想看的舞蹈可以告诉我啊，没有的话就那个没有的话就点点赞，再没有的话就出来聊聊天，然后我要去换个衣服了，稍等我一下吧，让佩奇出来跟大家聊聊天啊，一个原则也不行啊，这样子把我的终身大事给弄给佩奇了，但凡你们要惹到佩奇笑，我就把佩奇送给你们，就不能送我自己啊，我怕那个这个赌注有点大，但凡你们惹到佩奇笑，我就把佩奇送给你们，说到做到啊，靠大家了，然后我去换衣服了，这个衣服我撑不住了，加油，佩奇是谁啊，待会你就知道了，好啦，我去换衣服啦，你们自己跟佩奇玩会儿，主张岁月不堪回首，哪有来日方长，初识人间万般留恋你的模样，寂寞如此无敌，我放弃抵抗，孤单或者庸俗都是我的悲伤，没人如你一般，所以爱也荒唐，爱的世界末日笑得如此坦荡，跨过山河大海一片苍茫，回家我们曾经相信爱过对方，
我回来了，怎么样，佩奇笑了吗？小鹿，你的女宝不要打我。那个叫什么，说谎得那个打草稿啊，你不打草稿说谎谁信呢？佩奇定力很好，一会儿屏幕都刷满了，是吗？很多人给佩奇送礼物吗？我咋没看到啊？如果真的是这个样子的话，那就让佩奇来喽，我退出。嘿，这样子好看。佩奇，你过来帮我看一下后面啊，打字一堆，送礼的没有啊？这么小气，女孩子嘛，送点礼物她就开心啦，开心了就对你笑啦。你们真的是太不懂得女孩子的心思了。声音像杨木啊，天哪，你们真的是太不懂得女孩子的心思了。这会不会掉啊？要给他跳，我送了一个亲吻没反应啊，那就太小气了呀，要大方一点呀。你以为是我一个亲吻我就有反应啊，对吧？哦，谢谢我们露露，感谢我们露露送的墨镜，谢谢谢谢我们露露。佩奇爸把那个花花拿过来卡后面，这个衣服卡花花，你要多亲几下才可以。哎呀我的天哪，来我要给大家跳大鱼喽。啥呀，上次也送过佩奇啊？真的吗？来给大家跳大鱼了，今天的开场舞期待吗？我找一下音乐啊。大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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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口吃鱼。哎呦，但那套衣服把我身上都勒红了耶。期待哟，都期待一下。待会这个我怕这个发饰掉了，不知道能不能撑住。哎，我的那个胶水呢？佩奇，把我的胶水拿过来。
太像是被绑架的，那肯定不情愿，就是被绑架的。等我一下，我得把我的发丝用胶水浇一下，不然肯定到时候跳舞的时候会掉下来。演出得顺利啊。嗯，演出得顺利啊。哎呦我的天哪，完了，胶水到我的头发来了。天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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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完了完了完了，我的天哪。为了给大家跳个大鱼，我真的是我真的是没事，等我洗澡的时候弄一下就好了，丝子已经擦不下来了，这个是胶水哦。谢谢我们憨憨憨，待会儿再放吧，这得在我跳舞的时候放，不然我跳舞一朵烟花都没有，怪可怜的。好啦，鹿要给大家跳大鱼了，然后我们大家一起退出重进一下好吗？因为我要重启一下，对，重启一下，大家一起退出重进一下哟，我得重启一下了，重开一下，上一下人气哦，好吗？退出重进啊，待会大家回来可能榜就没有了，但是还是辛苦大家重启一下，嗯，重启一下哟。